迪丽热巴教杨洋拍情侣照，杨洋瘪嘴不耐烦，网友却称有被吐到。迪丽热巴和杨洋首次合作主演的浪漫偶像剧《你是我的荣耀》正在热播，大家也很容易能够猜到这两位高颜值明星肯定在里面饰演情侣啦。为了更迎合电视剧，也为了给剧带来更多热度，现实里两个人也经常合体活动，制造 CP 感。近日，热巴更是脑洞大开，拉着杨洋合拍高质量情侣照，两个人站在影棚里玩自己的，工作人员还在后面搭背景。热巴首先叫了杨洋一遍，结果拍完后嫌弃杨洋动作不到位，化身动作指导，教杨洋怎么摆动作。热巴让杨洋脚要往外翻一点，胯要顶出去，杨洋被指挥的一愣一愣的，终于准备拍了。热巴又要杨洋把西装撩得飞起来，惹得杨洋瘪嘴频频做错，有些不耐烦了，但还是宠尿的陪着热巴一起拍视频。最后成品出来后，网友们却表示这对夫妇实在是太土味了，其他 CP 都是拍浪漫的合作或者是约会，结果热巴直接整成了土味视频。不过这段小视频也能显现出他们两个人私下关系很好，是可以瞬间拉来一起合作的关系，也是因为这部电视剧两个人才认识的。杨洋属于很害羞内向的男孩子，不太主动和人交流，而热巴属于很开朗的姑娘，不喜欢闲着，所以两个人性格特别互补。混熟了以后，热巴也整天拉着杨洋一起拍些奇怪又可爱的视频。拍完这个视频后，热巴还不忘分享花絮照片给粉丝，配文：我这样拍会更高质量。照片里的热巴模仿得十分到位，不过这个姿势实在是太土味了，连美女的脸也压不下去土味，让人调侃。看来热巴一直在冲浪的第一线，已经掌握了高质量的精髓。这样真实又可爱的热巴也一直和粉丝相爱相杀，粉丝们觉得热巴要少冲浪，这样的照片要离粉丝远一点，而热巴也回应：我就不，这样的偶像和粉丝关系也太好笑了。电视剧还在热播，杨洋和热巴还能时不时一起聚会拍视频，不知道关系是不是已经升级了呢？毕竟男明星很少会陪着女孩子拍视频瞎闹的。在这部剧休息时，杨洋帮热巴对词，还笑着称赞热巴的声音真的好甜。不得不说，热巴作为美女，每拍一部戏就会被凑 CP， 而和杨洋这对 CP 真的有很多粉丝希望他们能够在一起，两个人合作有默契，有话聊，还能相互欣赏，俊男靓女的组合最合适了。不过电视剧都是假的，CP 也是大家塑造出来的，两个人在现实生活里在一起的概率很低，因为两个人都是一线演员，在一起的机会不多，而热巴现在还不想恋爱，只想赚钱，所以和杨洋在一起的可能性很小。再加上明星恋爱都很低调，就算是两个人在一起了，也不会主动曝光，你会期待他们在一起吗？还是很理智地认为电视剧是电视剧，不会把演员和角色混同呢？